是吧，不是吧，过了这么久了，我捉豆子找出的鸟蛋还没孵化呀，难不成只要给蛋吃萝卜才行？那我就试一试吧。哦，这蛋还自己钻洞跑了，这也太搞笑了。这回可以在鸭子跟大象之间选一个，选鸭子好了。嘿，还真有过一只小黄鸭，而且超级像我小时候洗澡玩的那种。既然这么可爱，我怎么能用刀扎它呢？我学小船，哇塞，这鸭子还能自己吸水，它把自己吸成大黄鸭了。还有那些纸船，它们都变成纸鹤，把鸭拖走了。可是你们揍了我怎么办呀？好吧，原来是派了一个纸飞机还我一个，这回又要重新开始了。我要选一个不一样的，拒绝使用农药，我要用天然无公害的纯净水。快看，果然长出来好看的小笨笨。不过这次给我的是啥选手？我怎么一个都没看懂啊？左边是泡泡糖，那右边这个，算了算了，随便选一个吧。啊，我的小风风！妈呀，哪来的大姐就给我关门都打碎了？呜呜呜！不能不能，世界如此美好，我怎能如此暴躁？不气不气，来，我们正好在大铁球上画个笑脸，再给他戴个帽子，再记得吃个大苹果。哎，哪来的拐棍？咋把我球抢走了？我说你还有没有天理了？能不能好好玩了？啊，又是你，干嘛还想要我帽子是吧？不是，你啥时候在帽子下面又藏个种子呀？那我是不是又要从头开始了？啊，这个游戏好难呀！